相信很多飞友都曾有过一个邪恶的想法，就是要不要手搓一个飞控。于是我便带着这个邪恶的想法画了一个飞控。画完后，眼神清澈了许多。下面让我们先从成本角度来分析要不要手搓飞控。首先是飞控的核心元件，一颗 SIM32F72 的单价为33元，128兆的存储为20.84元，64兆的为2.5元。OSD 所用的单片机单价为22.09元，陀螺仪芯片单价为18.64，USB 端口相对便宜，只要0.5元。气压计单价为16.64元。除此之外，还有金正、电容、电阻、场效应管等。最终我们将元件表导出算的总价为120.97元。除此之外，还要算上打板。如果纯金工艺和钢网额外还需要50到60元。最终制作一个的成本在150元到180元左右。单个元件1000加才会下探至5折。同时，相对于机器贴片，手搓还会有性能不一致以及高阻抗的问题。你打消了手搓的邪恶想法吗？